没有夜暴富，只有避坑秘籍。欢迎回到 K 线密码，你的韭菜资就从这里开始。前两天我看到小伙伴留言说，这个声音太轻。我已经想说，同样的台电脑，我还特地去查了我第一期节目，同样的设备，什么东西都没有动过，但第一天声音真的还不是蛮响的。结果我看越来越轻，越来越轻。然后我刚刚就去找 ChatGPT， 我说，我电脑怎么回事？真的是不得不佩服现在的 AI， 他就跟我说重启电脑。我重启完，真的声音就变回来了。看来这 AI 投资啊，还是真的有必要的。我们今天来聊一下我们万众瞩目的美联储。今天我们先来看 SPX。今天由于受到昨天这个中美谈判即将在周末举行，昨天我们也看到它是一个也不算高开吧，算小幅高开，然后一直走，直到走到中午开始震荡。那是因为大家今天这个财政部部长说了，这只是一个开始，会只是说建立一个框架，并不是说我们要对这个关税做出实质性的这个进展，所以大家一看有个恐慌进去开始抛售，然后又聊到明天是欧盟对美国的关税到底要确定是否对美国进行报复关税，然后是否对美国出口的一些商品增加10%，然后随着今天一大部分我们看都是在横盘上下扫，今天做空做多其实都不好做，不像之前比较一个明确，然后直到大概美联储这个点阵图出来前半小时，我们大盘开始有一个避险性的 sell off， 然后大家看到一个确定性预5月不降息，并且年内降息次数可达3次时候，大家得到一个信心提振，美股开始往上涨。然后直到这个鲍威尔出来讲话之后，他又开始下跌，然后直到收盘前，本来以为就今天就这么结束了。川普真的是太厉害了，他出来一句说，我们正在考虑要取消拜登时期留下的这个高端芯片限制，这一个消息，最后这10分钟我们看又是一个暴拉，真的是太刺激了。我们来先看一下今天我都做了些哪些操作。今天你看我们的账户有挑战成功，盈利10%。你看我们今天总共做了是1笔、2笔、3笔期权交易，3笔期权交易分别都是盈利的。但是呢，大家可以看到我们今天一个曲线图，这走了个长颈鹿啊。我们看到这曲线图，你看我买进去它是下跌，因为今天的走势真的很难预测。买进去就开始扛，但是因为幸好我在之前就跟大家说，因为我经过复盘发现，每次都买末日期权，它的时间损耗会特别大，所以我今天都买的是，我们来看这边日期5月7号，我记得是只有应该是5月8号、5月9号，只买了第一张，最早的时候你看是比较早的时候，我买的一张是当天的期权，但是你看让我很不安心，所以我赚了80就走，虽然最后是卖飞了，但是当下我这张我记得很清楚，17块，我是16块5买进去的，刚买进去一会儿它就立刻跌到12块8，我一直在犹豫12块8要不要加仓，然后我后来想想算了，因为想说这是今天到期的，我有信心想说它今天会回来，所以它一超过我成本80块，我立刻就卖了。它当下应该是那段时间有涨到快接近21块，但没有办法了。我跟你说，卖飞是好事，卖飞是福，你只要赚到这80块，好过 nothing。所以你看到我后面开单的11点58分，我直接买的是5月9号。我直接买的是5月9号的，因为我想说，因为我买的比较远，我买的一张是5650，那个时候买进去，它可能才在5625附近吧。但是我这张买进去，我记得很清楚，26块买进去的，结果也是扛，26买进去，它一下子给我跌到20。但是我知道美联储今天，因为它基本上已经算把很多不确定性给确定了，所以今天只是一个上下扫，而且我买的比较远，所以我一点都不担心。果然它一会儿它就从20拉到31，我又没有加仓。但是我是觉得对的啦，尤其是像现在这种情况，真的不适合说一张你亏损了再去加一张，因为你真的不知道下一秒川普出来他会讲些什么东西。所以买完这张之后，我们就看到这个最后盘前那一波暴拉，因为那个川普出来说将考虑取消之前拜登的那些芯片限制，所以我立刻买入张明天的，因为我不想去搏今天的一个波动性，我立刻买入张明天的。然后你看这张我是在收盘前 file， 你看是1点钟收盘，因为我买的是
隔夜的，所以1点钟以后也可以交易，大概还有15分钟时间可以交易，所以我直接应该它最高到28.5块吧，我卖在27.8块还不错，但税后我看了收盘的话，它又跌回25，所以我是觉得其实现在波动性比较大，大家有时候不要去做末日的，这样子的话其实你的心态会更好一点，处理情况会更好。所以你看像今天这边扛一下，其实这边刚买进去它也扛一下，但后面它时间没给我算进去了，我刚买进去它也是扛了一下，但因为我今天开始选择都不是末日期权，所以我今天都有信心成功拿很久。我觉得这个策略是在我这么多次复盘以来比较好的一个策略，就是隔日卖飞加期权交易，我觉得这个会大大的增加我的胜率，所以跟大家分享。然后今天盘后呢，今天盘中是那个有几件波动，我们再回去看大盘。今天我们在这边有个巨大 sell off， 这是早上7点多的时候，为什么呢？7点50分的时候出了一个消息，就是苹果出来给Google 做证词，他就说他当前发现Google 的交易搜索在下降，因为大家现在都在用 ChatGPT， 都在用 DeepSeek 去回答问题。这个呢，其实它有一点点利好 Google， 为什么？因为 Google 前一阵不是被那个美国政府起诉反垄断，希望他要拆分自己的业务嘛。但其实今天 Apple 出来的财报，出来的这个叙述，直接让 Google 变得其实没有垄断一说。你看我的份额正在下降但是呢，今天 Apple 跌了1点多。今天 Google 直接是放量下跌，直接跌了7%，但我觉得我去看了它的下周期权的这个交易范围，大家预计它的涨幅上下是10块钱，也就是说大家其实还没有过度的看空了，有时候其实这样的消息反而是利空出尽。所以我觉得大家也不要太多去担忧 Google 它整个现在的这个 PE 什么还是处于我觉得是比较合理的，其实这一个回踩也是一个好机会上车。但是呢，我觉得现在全世界还是把目光都放在了周末美中贸易的谈判上，我是觉得不太会有一下子会出什么好消息了，但起码会让大家慢慢的降低一个不确认性。因为今天鲍威尔也说了嘛，我现在唯一不降息的理由就是你关税你这关税的威胁实在太大了。所以我觉得川普他也知道美国是需要进入一个降息来给企业获得更便宜的融资，另外其实是美元汇率也应该是要下跌，这样子不然他把这么多制造业拉回来，他美元汇率这么高，他卖给谁去？所以川普的目的应该还是为了美国的发展，所以我认为接下来是美元要跌，利息也是要降，所以他的口风呢大概率不会再像之前一样这么激进，让美股跌到4900、4800的一个阶段。所以但是呢，我们永远都不知道明天会发生什么事，所以我们还是要走一步看一步。所以现在我每天都是处于一个空仓的状态，像很多小伙伴今天在小红书上私信我他说哥你今天怎么看？我已经买空了。我会说不到他说话那一刻我是不参与的，我只会说做一些技术性的一些反弹，技术性的一些波段，我并不会说长后的。所以事实证明，看像今天你买 call 你买 put， 其实如果你像昨天就买进去，今天真的是又杀时间又杀 IV， 全部都在杀。所以我是觉得当下大家如果短线交易，我觉得每天还空仓比较好，但如果是长期当然是没有问题啦。现在你就是闭眼买好不好？如果你是长期交易者，看到好的公司股价下来了，就是买入，对不对？你就把它当成一个好的长期资产来留给你的子孙后代。好啦，我们今天节目这个声音已经修好了，希望大家可以收听。然后大家还想听我们在节目里讲什么，随时留言跟我们一起讨论好吗？谢谢，欢迎大家的收看、收听、点赞和分享。K 线密码与你一起闯美股。